好，我是丫。昨天介绍了那种药材，在无意中呢，我又在这里发现了另外一种药材，今天就特意又带你们过来，介绍一下。那现在那个药材就在那边，走，一起去看一下。昨天来找那个草药的时候，又意外发现了这种草药。这个草药就是我今天要跟你们介绍的。那这个草药这里长满了一小片都是。这个你们认识吗？其实很多人一看就会觉得长得很像我们那个草莓，对不对？这个其实在我们这边也叫那个小草莓、地杨梅，就是也可以叫蛇莓，很多人很多种叫法吧。这株草呢是蔷薇科植物来的，就等于说它是一片一片长的嘛。那这种草一般，它也是跟那种草莓一样，不知道你们有没有见过？就是它也是会开花，也会结果。它的果期一般是在8到10月份这个时间段来的。现在的话才是8月份开始嘛，后期应该就会结果了。这种草药你们注意听了，现在我要介绍它的功能了。这种草药的功能价值性还是挺高的。为什么这么说嘞？因为这种草啊，像我们平常咳嗽啊，或者是咽喉肿痛，都可以用上这种药材。因为这种药材也是比较容易找，农村里很多地方都有。这个就是在我们小溪边来的，就长了这种草。另外，这种草呢具有清热、消肿、解毒的疗效，而且的话呢，还有对于那些蛇虫咬伤啊，或者是火伤之类的都可以对症下药，就是这种药材。其实不说不知道，这个东西真的跟草莓长得特别像。这个就在我们当地也叫小草莓，而且还叫地杨梅。因为它的那个果实啊，长得很像我们的农村那种抛啊，我们叫抛。它也叫蛇莓嘛，就反正就是属于草莓类型的那种。这种东西因为农村里特别好找，所以我在这里随随便便就发现了一小片。而且这个东西它的作用啊特别多。就比如说像我们家里经常拿来，就是比如说咽喉肿痛、伤风感冒，就化痰止咳，都是用这种草药来的。它既有降火啊、消肿之类的解毒，就跟之前那些草药有相似的作用。另外，牙齿痛也可以哦，而且毒蛇咬伤也可以，跟那天的那个如意草很像。另外很多种作用的话呢，我就不一一介绍了，你们有兴趣的话可以查询一下。当然这些东西的话还是靠你们个人相信不相信吧。好了，今天也介绍的差不多了，我觉得应该也会有人认识这种东西的，你们回去可以查询一下。当然这个东西你们觉得有用的话，一定要收藏备用，好不好？这期就介绍到这里了，下期还是老样子，还是找一些比较常见的药材，好不好？就这样了，下期见，拜拜。